看你笑来着。我居然都梦到你在河心的小公寓。那个公寓退租了，下次再去只有住酒店了。哦，其实你在那边最自由，是不是？昨天看你进茶的时候，感觉都不是你了。其实，在那边也不是我。当初出国留学，是因为觉得工作无聊，没什么追求，想着再读几年书，能把眼界打开一些。其实我一直想打比赛，只不过过不了自尊心那关，就一直让自己飘着。好了，该起床了。不要，再抱一会儿。
这样应该就是没问题了吧？高兴吗？我看你知道没有，你也挺高兴。当然，我刚才想到我22岁的时候了，找到了不错的工作，但还是想再努力吧，多读点书。如果那时候的我就停下脚步，也就不会有现在的林雅了。走过的路，看过的世界，所接触的人，都会完全不一样。如果让我裹足不前，停留在22岁，那我绝对会不甘心。现在的你，比当初的我优秀，而且还可以更好。所以生孩子不生孩子，都可以以后再考虑。你这大道理一套一套。谁让我比你老呢？还行吧，看着挺嫩的。你小时候真是太可爱了。看高兴了？走。哎呀，你坐嘛，让你坐。哎，等我啊。我今天晚上呢要回北城开会，我们得明天在基地才能见到。为了庆祝我们明天进入集训基地，我今天要给你好好收整一下。收整？我没得罪你吧？好好整理一下。我要帮你整理一下脸。你会吗？你教我呀。是这样吗？我开始了。疼不疼？不疼。恭喜你过5关斩6将，拿下了全部比赛资格。别动，别说话，一会儿刮到。冲！今晚最后一场比赛，也是台球比赛的最后一场，男子斯诺克团体赛即将开始。走了。对呀。加油，阿姨啊！现在上场的是中国队的林逸阳，他的对手是印度队的阿以夫。